在同自己的过去做出诀别之后，雷电牙医加入了世界蛇。从那坚毅的眼神中，便能得知，他已做出了选择。他将投身黑暗，踏上那条属于自己的荆棘之路。普通攻击连续斩击目标，造成物理伤害，并回复名为“无念”的能量。 若在释放第五击时中断攻击，招式还会由分身接替完成。无念充足时，长按攻击键可使用分支攻击真影闪，唤出分身穿刺敌人。真影闪能对敌人施加剑印，使其一段时间内受到更多物理伤害。QTE 技能同样有这个效果。若在无念满意时释放分支攻击，将发动真影闪一式，造成更高伤害。 并且继续点击攻击键，还能快速衔接真影闪二式。闪避技能冷却完成时，与闪避后按住攻击键，断罪影舞将在冲击敌人后直接发动真影闪一式。此时点击攻击键也会释放真影闪二式，并且这两式皆不会消耗无念。月夜之下，一把断罪的影刃以此起舞。 将那黑暗中蠢蠢欲动的恶念，一个不剩地斩于脚下。断罪影武邪分身迅速斩击敌人，必杀技能对护盾造成更高伤害，并在一段时间内提升队伍物理输出，同时还会获得全队共享的三点真影充能。真影充能可以在断罪影武发动真影闪时被消耗，同时大幅提升真影闪的伤害。 真影充能还会在队友蓄力攻击命中时被消耗，化为分身协助战斗，并刷新剑意效果，同时回复断罪影武一定能量。断罪影武通常先利用闪避技能触发真影闪，然后持续进攻积攒无念，并再次释放真影闪。能量充足后，发动必杀技补充真影充能，以强化下一轮的进攻。 若遭遇强敌，也可在开启必杀技后切换角色，让队友同分身协作，一举击溃对手。当少女选择步入黑暗之时，黑暗在她耳边善笑不已，但她紧握手中的利刃，眼中已没有了犹豫。那前方的道路，将由她独自开辟；那未来的艰险，将由她亲自斩断。